里登山嘛，对不对？先付钱还是等下再付？8点20分，我们到了嘉里山登山步道的登山口了。那下面的车位都已经满了，所以大家其实都还蛮早就起登了。这边也是一个露营区，很棒。大家如果来爬嘉里山或是爬口里山的话，就可以来这边入住哦。走吧，姐姐，走吧。姐姐，我们出发喽！哎呀，迷你。对，今天的泥土有点。地板有点湿湿的，这是森林系哎。对啊，这边露营区感觉也是很美。下次我们如果来的话，我们可以前一天晚上住在这个露营区，那早上的话就可以直接出发了。小妹，你站在这边，妈妈帮你录影，然后你假装嘴巴打开。啊！姐姐喝水，很像在那个什么新加坡那一只狮子，我们要抓角度才可以登啊。还是走嘉里山就好呢？哪一个？8点15，那我们就走哈家了，好不好？反正这里这样子没有走完，下次再来走啊。OK， go， 那我们就走这里哦。我们去走哈肯里哦。哈家走。这里都是很多。很高大、挺直的树木，爸爸最爱的森林系。你看，他有画一个很贴心的红色箭头，怕你迷路了，好像在走迷宫哦，迷幻的迷宫。迷幻森林。树根、倒木很多。我们到了编号1号，救援撤退点，救援点。对，它这边的那个标志就是这样，黄色的，然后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那我们再去找2号。2号。的香菇哎，小妹你看，这是爱心型的，好可爱啊！爱心，你看它上面的头那边是爱心，对不对？在树洞里面拍好照了，我们准备出发。小妹那边出发了，从那边过去。小孩可以从那边有路吗？有吗？我们大人要走这里哦。哎，他们这边可以哦。真的可以耶！好了，我们大人这边。哦，你们走捷径哎。
到了，到了。好，喊你，姐姐，哎，不能坐上面。好开心啊！喊你，对，我们在哪里？哈堪尼山。来，海拔高度1990。我们从加里山哈堪尼山的登山口上来，到现在走了1个小时50分吧，大概3.5K。因为小朋友脚力还不错，所以我们速度比较快。因为我们今天是什么纵走？哈加纵走。等一下要去哪里？加里山。对，然后还要去玩溪水。好，这边展望，哎，没什么展望，石头比较重而已。我们看看。先放一下，我们是合并拼。耶！好，等一下，开车出发。Go！ 7号，我们要离开了，离开哈尼，往加里山的方向前进。这是怎么下去？等一下加里山就怎么上去？超级陡下，待会应该是超级陡上。到10号了，还是继续下切？拉绳哦，拉好，2只手拉绳。哇，好大一片空地哦！这里可以扎营吗？很舒服哎，好难得的一片空地。可以往家里山，我们喝个水，等一下就要再前进了。哇，离开营地之后，有溪水了耶，很冰吗？很冰，舒服，干净。你看看，我遇到山友了，他家纵走的山友，可以吗？过了小溪，我们就要开始往上走了。然后再经过一个平坦的，这边开始陡上喽，真的好陡哎，又滑又陡，很像羊头山的感觉。加里山要往左，铁路，你看这个铁道，我们沿着铁道走。没到山喽，这里感觉蛮滑的，都是土色的石头。加里山呢，8号，一定都是陡上，喘一口气。加里山9号。姐姐成功了，姐姐上去了，换小梅喽。你要从这边树根的地方。走线上，走线旁边上。陡到不行，只能拍到你们的屁股了。超级陡上之后，又超级陡下。我们进入陡上的部分，应该是最后一段了。加油哦，宝贝们！2个说快晕倒的小孩，
很累吗？超级无敌累，多累？无敌。还有力气爬吗？没有。好，那你们在这边，妈妈先上去。不要。刚刚那边的上坡不是最后，一直找不到嘉里山的三角点。编号13到了，我们开始走在林线上，从那里吗？大道路。3号之后开始下坡。往上，希望这又是最后一个，再一次的走下来，所以等一下一定还要再走上。每一次的走上，都希望是最后一个。我们刚刚从前面这里走过来，可是走错路了。这里很像厚厚的软地毯一样，很舒服，但是这里不是正确的路。我们要往回走，我们后面这座山就是真的是最后了，可是很高哦，你们会很陡很陡很陡上哦。这里是箭竹林，让孩子们穿上长袖，不然是会痒的。往你的地方前进，好像来到五寮街，五寮街盐场，开始攀绳，小妹驾驶不错哦。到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要出发了吗？出发了，好不好？可以，走。妈妈，你拿绳子。姐姐，你要踩稳再走哦。又是一个陡，哦，还好，还好，还好。这个场景跟抓稳哦。大屯山西峰的场景好像。好可爱哦！它是真的吗？怎么回动？它去哪里？好可爱哦！我们走喽！希望下次可以再看到你。建筑狂喜点，还有攀绳。嘉里山到了，三角点，叮！从哈堪尼山上来到这里，其实很不好走。我觉得有点像中横四大的羊头山，因为最后的岩石的爬坡一段接一段，假山头也是一个接一个。原本以为很快就走完了，但是真的不是。所以如果要走哈加纵线的人，哈加纵走的人，真的要考虑一下自己的体能。看一下我的两个小孩，叮！他们在做日光浴，已经在登出的状态了。对呢。那我们等等就要下嘉里山这个出口，那我们等等会在那边玩溪水，待会见喽。嘉里山的高度是2202。登顶。带大家看一下嘉里山。今天假日人还蛮多的。今天吃面包超人、细菌人的小泡面。
吃的好开心哦！你要喂姐姐啊？我的泡面被2只小猪分食了。我下山喽。煮东西吗？没有。哦，我以为煮东西这一块比较好吃。哦，是这里，这里。小塞车，3K， 看到我们熟悉的牌子。走路，你想干嘛？越滑梯，裤子破掉。这个小孩竟然跟我说，裤子破掉就有新的了。前面踩得到吗？小妹正着下，转过来，正着下，转过来，不要反着正着。我觉得他这样可以。小妹，如果你腿再短一点点，你就踩不到了。而且妈妈给你喊成2.8K， 够长登山口。哦，只有0.4啊，这0.4全部都是攀绳、攀岩、陡下的概念，所以下雨天不要来，危险。那尤其如果下雨天又有小孩，更要注意这样子。OK， 那我们现在位置在右边这里，那我们要去右边入场登山口2.8K， 那我们就出发了。等一下会有避难山屋，帮大家开箱小百岳避难山屋 ，Go！爸爸说这里好壮观，太壮观了！第一次看到这样子的石头排列，虽然说上面的青苔，但是这个石头超大哎！对呀，那一颗才大哎，太酷了吧！对啊，为什么有这么大的石头在这里？那如果不算那个什么花莲的那个溪的话，我们很喜欢这边的感觉，旁边两边都是很大的石头，好美哦，超级壮观。我们之前都是在树的中间倒木，很少在这种大石头中穿梭。好美啊！姐姐也会停下脚步来欣赏。哇，我们看到山屋了，待会儿我们可以进去看一下。嘉里山登山口上来1.8公里处吗？我们待会可以进去看一下里面长什么样。对呀，现在应该没有人住了吧？这是一个避难山屋，以前应该有人住。如果休息不舒服，下大雨或者什么，在这边休息一下是可以的。对呀。OK， 好，走吧，我们去找溪水喽。这边有指标，我们去看一下。我们离开山屋，继续往下走。终于有平一点的道路了，太舒服了，可以让脚休息一下。到哪里？1.5公里处。我们经过一个小桥，我听到溪水的声音了。我们要去玩水，清凉一下。喝牛奶，对，我们有帮你们带牛奶。妹妹累了，姐姐去牵妹妹，好可爱哟！姐姐今天好棒。我还爬上去牵小。对呀，小妹最爱姐姐了，对不对？剩下0.75到入场登山口。
来看一下，哎，好像干净了一点点。对啊，这池很适合你们夏天玩水耶，而且其实它离登山口很近哎。透过溪水的脚变舒服了，我们可以继续往前走，走完最后这个500公尺，就完成我们今天的哈家纵走。在这里，好，我们现在回到登山口进来100公尺的地方。这边左边早上我们往哈堪尼山，然后我们现在从右边的加里山出来。那大家在走这边的时候也要特别注意哦，加里山是走右边。如果说你只是来加里山的话，那今天其实整个 O 型纵走，其实算蛮累的。我觉得有比中横四辣百岳的羊头山整体上就是这个 O 型纵走整个加起来有比羊头山还要辛苦一点。那如果说觉得自己体力可能没有那么好，建议就是走加里山，然后它有一些攀登的地方，但是它的景色非常的漂亮，所以建议大家可以来玩。那我们等一下就要往这边出去开车哦，先跳一下，登出哦，拜拜。